欢迎回来，欢迎全世界。我们继续来关心的是最近全球热议的话题啊，也就是这个新的科技哈 ，ChatGPT。这个科技会不会翻转世界呢？我们先来看一下什么是 ChatGPT。AI 的聊天机器人啊，就是这个 ChatGPT， 它是由 OpenAI 推出，在2022年11月才上线，所以才是最新的一个科技哈。那么它的上线才两个月呢，流量就突破了1亿用户。这样的一个成绩呢，其实呢 ，TikTok 是花了九个月，那 Instagram 呢是花了两年半的时间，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 ChatGPT 呢，GPT 呢最近啊真的是夯到一个不行。那它为什么会这么的夯呢？为什么会这么多的使用者都要下载，而且要来试用一下哈？因为你可以看到它的功能就是这样子，包括了基本对话、搜寻资料、问答解惑、产生程式码跟除错，还有它能够撰写论文、小说、剧本。回复邮件、翻译、修改文法错误、写诗、歌词等等等等，哇，blah blah blah，你就知道说它这个是非常强大的，因为它透过了大量的数据，那演算呢，它能够甚至就像是一个真人一样哈，能够来对谈。所以在这个 ChatGPT 推出之后，很多人说。有些职业将会因此而消失，不过还好不是主持人哈，这个很难说，这个要特别的小心啊。目前为止哈还没有被取代，但是我要先请这个风姐带我们来关心一下，你的编辑有可能被取代，哪一个？你帮你执行制作有可能被取代，执行制作人有可能被取代，风姐先带我们来，风姐先带我们来了解一下这个新的科技啊 ，ChatGPT 它的优势，还有我特别想问的是它所带来的隐忧。去年十二月的时候，我就已经介绍 ChatGPT 了。好，那时候就觉得 ChatGPT 很神奇，我就觉得压力很大，我自己的压力非常的大。怎么说？我觉得我的角色很多地方可能都快要被它给取代，但我也在想说，我要怎么去利用 ChatGPT 来帮助我的很多工作。不可能啊，你的聪明才智不会。谢谢，谢谢。我们其实机器人取代人的部分的功能呢，最早的时候取代劳力，好，这个很明显。是。后来呢，它取代了一些比较这种 routine 的一些工作，所以在机场在那个工厂里头的自动化的这些设备，它就是取代了一些比较简化的，然后单调的这些工作。对。然后慢慢的，它取代了一些白领的工作，比如说我们像会计师去查账，它有一些资料。的这一些搜寻啊、整理啊，其实它等于是帮助了很多初级会计师的很多的整理工作，它也可以帮助很多初级的律师要去找很多法条、解释令这些工作，你给它设关键字，然后它就可以帮你找出很多的这些法条机器人。所以这部分的 AI 其实进展的速度也非常的快，它取代了部分的白领的工作。那这一次 ChatGPT 它最重要的其实是取代了很多创意工作，因为你不要看它这里面可以写小说，它可以创作当然有另外一种生成式的这种聊天机器人，它可以帮忙做音乐。好，你跟他讲说我要什么样风格的音乐，他就可以做出来，而且词曲创作可以自己。对对对，然后这里面写小说，你可以跟他讲说我想要一个这一个就是金庸武侠小说式的武侠小说，然后我给你设定几个主要的人物。之后，他就可以写出一本这样金庸小说。后面有个庞大的数据库。对，那这所以这里面他所能够取代是很多的创意工作。当然，在OpenAI 他提出的 ChatGPT 当中，他给了一些自我设限。他 ChatGPT 当时所阅读的量是到2021年底的网络上的所有的资讯啊，那2022年的最新资讯还没有纳进去。所以时事的部分它跟不上，可是现在呢，这个微软啊，他投资了 ChatGPT， 然后他让 ChatGPT 的功能可以用在微软的搜寻引擎 Bing 上面。那他用的是什么呢？就可以搜寻时事了，你只要跟他讲说，可能比如说像我们刚刚在回答说，为什么现在美国那么担心中国人购买农田，他就会有一大堆的资料，而且很时事的新的资料。通通都会纳进来，所以大家会觉得说，这个对于很多的科技公司会产生极大的颠覆。比如说在搜寻引擎，我们过去觉得 Google 它是无可取代的龙头，但是 ChatGPT 从这个微软把它投资了 ChatGPT， 然后接着把它弄在它自己的搜寻引擎之后，你看看 Google 的股价跌多少？跌了一成以上。对。
凤姐也提到微软哈，我接下来请问一下，就是说微软到底是看到了什么样的，你说是机会或者是说 possibility， 就是可能性哈。你看他一次投资了$100亿，嗯，很划算啊。然后呢，这个 ChatGPT 呢会怎么样进一步的去改变未来的所谓的广告生态？这个问题我想请教一下，应该是永远不会被 ChatGPT 取代的郭委员。不，那个 Google 为什么冲击很大？因为它是用它的演算法嘛，对，然后让你去用最佳搜寻来做商业排序，嗯，那它这里面可以收费了。那如果大家都用人工智能去得到答案，那我就不一定要借助 Google 那种排序了，嗯，那实际上这个当然就会影响到它的那个，人家去 Google 是要买排序嘛。用那个最佳搜寻引擎去帮我设计要怎么样可以让我的排序在前面嘛，对，那以后这些工作可能就没了。哇，那很大，以后大家就直接得到答案啦。嗯，而且它的自然语言的部分，它的资料是每天都在 update， 对，所以你都会得到最新的资料。因为我自己试过，嗯，我用 ChatGPT 查人口资料比 Google 还新，嗯，哇，比 Google 还新啊，我就已经发现这个现象，嗯，所以你就会发现它的更新速度了啊。不就说我们专利法有三种专利啦，第一个叫发明专利，嗯，那第二个叫新型专利，第三个叫设计专利，嗯，我认为它最多只能做到新型跟设计了，嗯，它做不到发明，嗯，所以像陈凤馨这种就无法取代，就是如果是自创，哎，对，就是它会从阅读文件里面要得到新的，它只能够针对已经创造出来的去做。它可以做 renovation， 不能做 innovation。对对对对对，不能做 innovation。但我觉得以后的竞争就会变成谁更会用 ChatGPT。对 对, 對，所以是使用者的问题。就如果我会用 ChatGPT， 然后比如别人很就是郑亮很会用 ChatGPT， 我不会用，所以他就会在更短的时间之内得到更多新的资讯之后，他可以得到更好的解答，而且他会帮你整理，哦，对，嗯，而且他会给你一些solution 的方向，对，那你可以在 solution 的方向当中呢，你再继续的问他，他就会再继续生成新的资料给你，对对对，所以你越会用 ChatGPT，嗯，你不管你是就学术研究，你做小说，你要做编剧等，都有很大的帮助，所以越会用 ChatGPT 的人就会越有优势。所以你换个角度来想的话，其实它也会是一个很棒的工具，是，其实对啊，这就是另外一个层次了，IA，这个就是叫深度学习了。深度学习，就你本来是只是对自然语言的搜寻跟整理嘛，嗯，那因为你很会用，所以你的学习又越来越快，嗯，啊，那厉害的人就又领先了你一大截。就跟以往我们看到所有的 App 也好啊，嗯，相关的一些软体也好，就看你怎么去使用啊。可是你觉得有一些歌它会帮你创，嗯，对不对？有一些小说会帮你创，对不对？嗯，可是那个仅止于新型跟设计，嗯，就是类似 type 我帮你弄，嗯，可是你说有突破型的像周杰伦的音乐，那弄不出来了，有些还是无法超越的，哎，对对对，但它对于 Google 确实是有一个很大的威胁，Google 会怎么反击？我想啊，基本上来讲，赚钱的生意没人做，这个赚钱的生意有人做，杀头的生意没人做，嗯，这个基本上商业之中啊，力之所趋哦，就是力量之所向，嗯，也是心之所望，也是智之所往。对，所以啊，在这种情形之下，我们今天看到高科技啊，你看看那个楼起楼塌 ，Netscape 啊 ，Ericsson 啊，对不对？这个商场啊，没有永远的领先，那个江山呢，政治上也没有不垮的江山。所以呢，现在不是说谁赢的问题，而是啊，假如今天真的有市场。到了最后 ，Google 无论如何，它都要加入，而且去投入在这个之中，而且呢，这个东西也会慢慢的更新，而且它不是说完全啊可以就是保证绝对领先。我们看过有多少的大企业或者出来之中都被打倒，嗯，但是我在这边啊想到一个有点这个叫做阴险的想法。我在想啊，万一今天啊，这个毛宁啊出来讲说，这个我们啊，中国政府经过这个 ChatGPT， 我们可以完全掌握这个拜登啊怎么想，或者布林肯怎么想，对于我们情报啊分析以及啊掌握美国人的，啊，政治人物的思维啊，已经达到完美的地步。你看他那明天啊，会不会被美国政府给禁掉？所以说，就是要把 ChatGPT 不是因为现在啊，就是很多人对这个东西啊，只要 link 到中国，啊，立刻就啊这个。立刻就会垮掉，就说中国现在已经用 ChatGPT 做他的情报工作了。对 ，Google 要是要打倒啊，这个就是说 ChatGPT 就是想办法去，啊，贿赂毛宁，毛宁就讲说，
我们有了这个之后完全掌握美国了。靖哥您多虑了，因为我们接下来去看中国大陆自己也有啊，也有 AI 的这个相关的，这个是中文研发，对，但是讲的那个是英文。我们讲的是说现在讲的是说文心一言这个事情啦。你可以看到在百度啊，他们有个 AI 程式文心一言最近要完成内部的测试，那大家也会说这会不会是中文版的，就是 ChatGPT 是指日可待的吗？那凤姐，当我们看一下百度，它其实它有一个垂直，还有就是垂直整合的策略，他们的策略是如何？我没有办法说我真的很了解百度的这个策略啊。那么其实 ChatGPT 因为那时候 OpenAI 在开发 ChatGPT 的时候，我觉得到目前为止百度所能够做的事情 ChatGPT 应该都能够做，所以其实我看不出来说百度有特别可以领先 ChatGPT 的地方。那么当然中国大陆的好处是说它本来其实在内部就中文环境来讲，它所得到的资料环境其实是最完整最丰富的，可是这也是百度可能的一个相对比较压力大的地方，因为其实 ChatGPT 从一开始的时候繁体中文就是没有的，所以它介入中文环境中英都有那可是你百度可能就会有很多资料源的限制，对，因为你自己在内部其实没有封闭的那个环境里头，它就是有规定，所以有很多的资料源是不能够去搜寻的。走进疫情与战争的双重挑战，走进美中台三方的政经博弈，走进地缘政治中的战略棋局。环宇全世界2023再升级，每周二到周六晚间9点带您走进全世界。